好，接着我们来介绍导线的接脚处理以及基本手工具的使用跟基本元件的使用接脚以及接脚处理首先我们看一下，就是在使用上的工具有第一个是切口钳第二个的话是尖嘴钳第三个的话是拨线钳那一般建议同学是用拨线钳来拨线会比较方便那在零件的部分的话，我们常用的零件有 LED 发光二极体以及电阻、电容、电晶体跟 IC 等等这些基本的零件